北京时间9月13日，前勇士冠军中锋博古特已经正式退出联盟了，他未来的职业生涯将在澳大利亚度过。今日，博古特接受了澳洲媒体的采访，他第一次公开了勇士成功的原因，那就是他们的球星极其无私，勇士的球队文化此前我从未见过。在金州，他们有四个愿意让出舞台给队友的巨星，他们太无私了，这在 NBA 并不常见，因为人人都想要数据。博古特继续总结，我在勇士的时候，我们全队有至少10到12个人愿意在客场的时候一起去吃早餐，在其他球队你看不到这点，你甚至找不到队友。在某些烂队，人人都勾心斗角，就算成绩差，还是有人觊觎你的位置和薪水，并总想取而代之。就像博古特说的，无私的球队文化和无私的超巨才是勇士成功的原因。如果杜兰特、库里人人都像刷数据，勇士还能拿到现在的成就吗？显然不可能。一支这么团结的球队，成功也理所应当。NOXV 勇士冠军中锋终于说出金州王朝真正原因，还讽刺某些刷数据巨星